燕平，我要下山了。还望此地百姓能够长久平安。求了许久，竟是他人之事，也是奇怪。不知害了寿长。看着吉谷，日后倒是位不错的奸臣。且复原断桥。哼。好事往来生，却又与我何干？皆可通行。灭门鸟，生则不断迁徙远飞，死便转瞬化作白骨。何必执着于卷入尘世之中，最后却只被遗忘。明知不可为而为，因所求而无声息的死。你这份剑术若呈上去，怕是命途也尽了。这般孤注一掷，究竟为何？这命途若能换得天下安泰，便是尽了又何妨。为何入世？为何赴死？我始终求不得一个解字，但或许去到山下，去到他们所看过的世间，答案便会浮现。